萝卜煮水赛人参，巧妙搭配，不管是寒热咳嗽还是干咳，再加几毛钱就可以调理。李时珍在《本草纲目》中记载，萝卜叫来福，生吃呢可以消胀，煮熟了可以化痰，3种搭配，兄弟姐妹们一定要记好。小毛病不用隔三差五出药店了。第一，受凉后鼻子堵、嗓子痒，不停的咳白痰，这多是寒咳，可以用半根萝卜加5片的生姜、适当的红糖一起煮水喝，坚持2天。温肺化痰，散寒止咳。第二，感冒或者流感后嗓子疼、吐黄痰，还带点血丝，这一般的都是热咳，可以用1个萝卜皮加上1个梨的皮洗干净，一起煮水10分钟喝下。萝卜皮清热化痰，梨皮呢润肺降火。第三，干咳，隔几分钟就想清嗓子，总感觉有痰，到了晚上更是不得了，肺都要感觉咳出来了。这种一般的叫肺燥干咳，可以用半个萝卜加上干的百合15克一起煮水喝，凉了以后加1勺蜂蜜就行了。坚持3天，滋阴润肺，生津止咳，你都记下了吗？